大家好，我们正在吃关西古美的炸物拼盘，我们正在吃关西古美的炸物拼盘，好吃吗？超好吃，要不要推荐大家来吃？这个甜点好不好吃？不好吃，怎么会不好吃？我都吃光光了嘞。对呀，吃光光还说不好吃？不理你。你想知道我是怎么胖的吗？来关西古美你就知道了。好好吃。其实我会吃球。